好，那当然这时候呢，我们接下来呢要欢迎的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赞助商之一，是我们的开幕嘉宾，也是安邦福建会馆的会长陈全龙乡长上台为我们说几句话，来，掌声欢迎。首先我要谢谢我这位电台 DJ 梁进勇谢谢你主持的节目真丰富哦，看到真丰富在座的我们的王俊。 我们谢幕老师在座的嘉宾们，有的我不一一的称呼了我也不认识，因为刚才我迟到，我去连胜国术团的一个就职典礼然后就跑去另外一场的作业让昨天有一个叫台山总秘书跟我一起出去一场宴会，突然间倒下来就去世了，心脏病去世了在座的嘉宾们，什么不重要，重要是身体，知道吗？身体是自己的，要顾好自己的身体，好不好？今天。 华唱片主办的孝亲敬老这个节目是个很有意义的一个活动来的你们在座的嘉宾们，还有歌厅，还有红包拿，还有幸运抽奖还有很多礼物还有你看他所请来的歌手全部是实力派的，我认识雅华应该有20-30年了，我所主办的工会的节目我都叫我雅华。 来跟我们承担包办这个节目的我认识了我很久，以前我跟他同台做司仪的，后来我做了很多工会的会长所以司仪就没做了，让雅华去做所以他做的司仪做的那个司仪也做得很好各位嘉宾们，大家好不好？你们听到他们在唱歌的时候，他的歌声唱得好不好？ 刚才我一个鬼马歌后讲得又好，做得又好，唱得又好然后就称赞谢幕老师的无锡我也是有，但是我不够他长不了我也是摆设的，为什么你没有称赞我呢？不用紧，等下我再给你认识我一下我也长话短说了我也不说太说，就是我是希望雪龙华歌友会能够每一天每一届的把这个。 孝亲敬老的一个活动，年年传下去年年做得更好我也希望郑雅华如果需要的一个资金我也会去协助他我也会尽量去协助他，包括其他的工会我也会协助他。我也不知道他叫我来做这个开幕嘉宾，我也完全不知道，所以我去那边就做到2点，我就走了去。 那个广东义山那边才跑来的，也有他答应他一定要来支持他一下，他是我的好朋友，所以来支持他一下。所以我也长话短说，我希望他每一年能够把这个活动撑下去每一年需要的经费可以告诉我，我尽量去找给他我在这里，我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也祝大家听好歌每一年都来参加龟马扣。 然后我给你我的名片，这个我请你来唱我的歌，我公司唱歌 ，OK， 谢谢。好，谢谢乡长留步留步，OK 好，没有想到鬼马歌后让你留下深刻印象好，这时候有请雅华大哥赠送纪念品呢给我们的大会开幕嘉宾安邦福建会馆的会长陈全龙乡长。OK， 好，谢谢。好。 那谢谢我们的会长，那这时候请雅华留步，我们继续颁发纪念品呢给我们赞助商，分别就是有我们的安邦大士爷庙，好，欢迎，谢谢安邦大士爷庙，还有 Easy and Perfect 人不汉，也是同个老板，谢谢你哦，重点是他姓梁啦，也是很靓仔姓梁都是很靓仔的，好。 谢谢，我们接下来呢，我们要颁发纪念品给我们的赞助商 Low Sugar Lab， 来请我们的 Low Sugar 来，谢谢我们的 Low Sugar Lab， 谢谢。这个不只是长辈啦，年轻人也是要少吃糖不然现在的那个糖尿病患者年龄越来越低。大家好 ，OK， 好，来，我们有请我们的郑修明先生代表 Yvonne 上台接领纪念品。好，谢谢。
好，那我们继续要进行这个抽奖的部分，对不对 ？OK， 来，好，就是，那我们就请 Easy and Perfect 全部看的代表经理哈，来一起抽啊，多少分啊？这边有多少分喇叭？现在抽5分先哈，1、2、3、4、5，抽5分哈，来 ，OK， 来先抽5分来 ，OK， 来，是吗？啊，对，就是你，好 ，OK， 来，恭喜，好，来，先送给他，啊，这5张哈 ，OK， 好。来第2份 ，He Are Kwan，有吗？011的电话，是你吗？係咪啊？011乜嘢 ？And then， 好，第3個是入冤爛，有冇啊？阿蘭姐，係咪你嚟㗎 ？OK， 你有咩電話咩台㗎？01幾啊？01話啱你㗎啦。OK， 你呢條嚟，OK 嚟，好，恭喜。来第4份，陈宣威，有吗？陈宣威回家了，范总，有啦，摄影师啊，陈宣威啊 ，OK， 来，再多1份，还有1份是不是 ？OK， 大的哈，我现在抽大的哈，这个我 ，OK， 哇，林艾丽。是你吗？你是什么台？010 7 OK， 对啊，就是你啊。OK， 恭喜你啊！还有多少份？啊，4份啊！来，抽完它了。OK， 来抽4份来。OK， 恭喜你。OK， 来，直接抽第1个。OK， 来。左岸女，一个女字哦，左岸女哦，女孩子的女有吗？范总，冇咁啦你。你改咩名 ？OK， 来，左岸女有没有？来，有没有？电话几号啊？01几 ？OK， 没有，现在给他不进来，好，给他来01几？啊，对，好来 ，OK， 不用挤这边来给我，大家多少分 ？OK， 好，这边对，来，好来我。李阿 Sa， 01幾？你電話01幾？啊，電話號碼幾號？01啱你嚟嘅。OK， 恭喜你。呢個唱卡拉 OK 嘅嚇，係2支麥嘅唱卡拉 OK。好，未衝邊個嚟嘅？你電話幾號？01幾？018，對了，就是你來，終於等到了啦。該你們整隊去哪裡啊？樓下啊，看到我就走，你們就不好，所以不要給你們。來，再多1份，再大獎哈，汪一妹，來，01幾電話？01剛就是你了，來，恭喜你。OK， 謝謝，來一張合照哈。OK， 好，來一張合照哈，準備。哎呀，華在邊 ，OK 好，好來一張合照。那接下來呢，我們要進行這個贈送新春禮包跟派紅包的環節了。OK， 好，來，我們請大家準備。好，那這時候呢，我們就請我們的安邦福建會館的會長陳全龍鄉長、雅華，還有我們的 Yvonne， 然後一起呢贈送我們的新春禮袋跟紅包給我們的這些60歲的長者。OK， 好，來 ，OK 來，朋友們 ，OK， 所有的哥哥姐姐、阿公阿嬷、太公太婆。OK， 你們準備好你們那張卡哈，等下那張卡交給工作人員，然後呢，我們就把這個禮袋跟這個紅包交給大家，好不好 ？OK， 謝謝你們哈，來，謝謝大家。那這個就是我們的孝親敬老慈善簽唱會的環節，就是我們要把我們的新春禮袋跟紅包贈送給我們這些60歲以上的長者。哎，我們還有幸運紅包沒有抽的哈，雅華講送1萬喎，在夢中，等下有幸運紅包，不知道多少錢，他沒有跟我講多少錢，他講跟他們講有幸運紅包後面抽獎。好像很大這樣啊，我不懂多大，可能是紅包風很大。來 ，OK， 好 ，OK， 來，好，我們請工作人員把錢放在後面好嗎 ？OK，然後我們就交給他們好不好 ？OK， 來，這個時候呢，請工作人員拿，你們就給他們哦。好，來，謝謝你們。OK，來過去那邊拿啊。OK，來，謝謝你們。好 ，Thank you。來 ，OK， 來，好，謝謝。OK， 謝謝大家。
好，谢谢，每个人都可以获得我们的新春礼袋跟一封红包。好，谢谢你们。好，记得不要走啊，还有红包抽奖啊。谢谢 ，Thank you， 非常感谢。好，谢谢你们。好，谢谢大家。我们这时候进行就是2025年华华群星欢庆新年第4届孝亲敬老的慈善签唱会。那我们这时候呢，就是会赠送我们的这个新春礼袋跟红包给我们所有60岁以上的长者。好，你们拿桌不要走哦，等一下有抽奖哦。哦，看有没有再拿到另外一个红包。好，谢谢，也非常感谢我们很多赞助商。那这个礼袋里头有很多吃的、哇用的都有。好，猫头鹰在哪里？在这里哈。猫头鹰俱乐部，你们怎么时候回去？什么时候回去安顺？哦，是啊，等一下就回去了吧？没有过夜哈？有带猪肠粉给我吗？哎呦，安顺最出名的猪肠粉，来谢谢。对对对 ，OK。好，哎，你们长者，你们拿不要这样快走，等一下要抽奖红包。而且等一下如果一些资源人士的话呢，他们可能会派红包给你们的。OK 啊。好，谢谢，谢谢大家，谢谢。好，那我们这时候进行就是孝心敬老，这也是我们华华群星哦每一年的慈善签唱会里头非常重要一个环节，就是呢希望可以透过娱乐的方式，娱乐不忘慈善，来帮助这些年长者啊、乐龄人士啊60岁以上的乐龄人士啊，每个人都可以获得我们新春礼袋以及红包。好，谢谢。好，等一下我们的猫头鹰俱乐部是吗？还是歌友会？俱乐部，猫头鹰俱乐部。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新年快乐！OK， 另外呢，如果大家去我们这个 Low Sugar Lab 那边呢，凡购买第一堂的礼品188块，才会送特选的年饼3罐，哦，所以那边做 offer， 买这第一堂的礼品，改单一个 set 的话188，送你3罐的年饼哈，所以大家就可以去那边去选购了哈，就是我们 Low Sugar 在那边，包括我们华华唱片旗下的歌这些专辑都有个柜台在那边，大家都可以购买我们华华唱片旗下的所有的专辑哦。好。有了吗？谢谢，没有了哈，全部都拿了哈那边。OK。好，谢谢。OK 了，全部拿了吗？还有谁没有拿的？全部拿了哈，谢谢你们，好，你们可以继续坐下来哦。OK， 好，我们谢谢 Yvonne， 谢谢我们的陈全龙乡长，然后呢也谢谢雅华。好，这时候呢，我们有的是猫头鹰俱乐部，你们有这个
东西要捐赠给我们的这个雪龙华华歌友工会，对不对？啊 ，OK， 来，我们有请我们的猫头鹰俱乐部的代表，然后呢，就是把这个捐款给我们的雪龙华华歌友工会，有请我们的工会的财政会师来接领一下，好不好 ？OK， 来 ，OK， 好，来。谢谢哈，来谢谢，来我们这时候呢有请我们的这个猫头鹰俱乐部的朋友，然后呢我知道说你们有捐款给我们的雪龙华华歌友工会，来有请我们的财政会师来接领，好 ，OK 来，哦，猫头鹰欢乐俱乐部 ，OK， Alvavi Jackie 乐捐500令吉，好，来这个时候交给。来拍照来啊！拍照给我们的这个雪龙华华歌友工会。好，谢谢我们的猫头鹰欢乐俱乐部。好，谢谢你们，谢谢。好，那现在的话呢，我们将赠送演出歌手纪念品。OK， 来麦克风啊，来雅华。OK， 来，这时候呢，我们有赠送纪念品给我们的所有的演出歌手们。好，来，我们有请我们的这些，这什么？他叫你唱歌哦？没有，今天我不唱歌。你要给我红包啊？这个拿错了哦，每次我给他红包，他都给我红包。那刚才我非常谢谢我们猫头鹰歌唱俱乐部，非常感谢你们的支持。那这个500块呢，绝对不是放入袋子了哈。因为雪龙华华歌友工会呢是一个非营利团体，我们的款项呢每一年都有做账，然后呢里面是0分的，没有钱在里面的。那拿了你们的钱之后呢，同样的我们同样会公布出来，然后我们会捐献哪一个单位，我们再做协调一下，好，所以大家放心啊。安迪，谢谢你哦，你每次都给我红包，应该是我给你的，你不要给我啊。过年我再给你，我包50给你了。如果你包，哇，他有包写名字的，非常感谢哈。但是讲真的啦，这个因为我们今天主要呢是孝亲敬老哈，一些团体我是要帮助的，我都会把这个款项呢，把它捐出去。对，就是为善最乐啦，我觉得非常快乐的。OK。对。那么现在待会我们还有这个抽这个。幸运红包一下子哈，来，我们先作为我们的还有什么东西？我们接下来是赠送演出歌手纪念品。OK， 好，来，这时候呢，我们请 OK 来给舞蹈的，就是我们的维尼舞蹈的舞蹈团。OK， 来，维尼舞蹈团我们的老师，来，丽丽老师，还有我们的舞蹈团员，请全部上来。安哥送一个礼物给你们先来，你们一人拿一个。来传下去，来小妹妹，来小朋友来，还有谁？好，谢谢我们的来自我们的 OK， 还有吗？没有了是吧？全部有了哈，来老师。OK， 这个咖啡再派给他们哈。OK， 好，来我们拍张照片好不好？来老师来。来老师，这个2个送给你哈，向舞蹈老师。OK 哈，谢谢小朋友。好，谢谢小朋友，谢谢。好，那现在轮到歌手的部分了哈。来，歌手来，我们欢迎，就是根据我们今天的出场秩序，都可以哈。来，刘元星，好，来，我们请我们的歌手们来接领这个纪念品。我们请艺人工会会长来，王军上来帮我移交给歌手好不好？歌手拿了之后不要下台先哦，拍个全体照来。好，来，接下来我有请林金俊。好，接下来欢迎的就是
舒淇、魏战、Vinny 小苹果、Angelababy 林雪芬。有的是杨诗慧、刘婉君，好，还有刘婉君，还有 Yvonne， 我们的爱心歌手，还有王家伟，Nicole 龚芷薇，马永生，林美玉。林思健，好，来，我们来一张合照。OK， 来，好 ，OK 的，拍了照没有？等下不要下来先哈。来，我们的唱片制作人阿坤，你要上来。来，阿坤，阿坤，没有，你站中间。哎，梁青龙怎么里面没有呢？有嘞，会有啊。OK， 好，谢谢，Thank you，OK， 谢谢。哇，还有这个的，哎呦，还有我照片的嘞。今天都是义务的，所以不简单。我们密一点，我们可以演。站密一点哈，来站密一点。可以吗？可以啊。露苏哥，露苏哥的代表，请上来一下好不好？来，来，请露苏哥代表。因为这个低糖咖啡，我们的低糖咖啡老板报销的哈，来给他站中间，来给你站中间，等下有的交代哈，不要等下以为这鸟啊全部拿了放袋子自己喝，不是哈，我绝对不是这样的哈。OK， 来 OK， 来我们看镜头，来准备。好，稍等一下 ，OK 啊，可以吗？把那个华华更有工会的 logo 转出来 ，OK 啊 ，OK， 这特别定做的。对，来给我站这边，我比较容易写新闻。这个过年时候去拿红包时候装的，派红包可以装你红包拿出去。OK， 美玉姐，我去麻坡找你哈，去欧大哈，我要吃阿梅欧大。OK， 谢谢前体的歌手，谢谢我们的这个我们艺人工会的会长，谢谢你，大哥。OK， 感谢。哎，来，你们留下来给我们嘉宾拍照先，我去拿那个抽现金红包。来， OK， 谢幕下来，来一起来，不要紧的，没有拍半身就好，就这样。乾隆会长，来给我们一歌手拍一张照片来前部。谭伟明老师，来上来，没有看到你那里的来，谭伟明老师是12月词曲作家哈，难得今天带着他的爱徒来到参与我们这个慈善的这个孝心敬老的签唱会。彼得，来一起来，龚爸爸，这个坐飞机来的，快，来梁家辉，这龚爸爸的，我以为是哥哥嘞，来，我还是你 boyfriend 呢。阿胖，这样年轻，哎呦，够力哦！我们的社团的安邦区社团的社交 ，OK， 来 ，OK， 来，我们拍一张哈，来来准备了 ，OK， 雅华你在哪里？
雅华，你不要拍咩？你们拍就好了哈。来笑。OK， 谢谢大家，谢谢，非常谢谢你们，也谢谢媒体朋友们今天的采访哦，谢谢你们，真的非常感恩媒体朋友们你们今天的出席，让我们的这个活动呢可以更加的广泛的是去报道，让更多朋友们知道，同时呢也可以呢抛砖引玉，让更多人加入这个慈善的部分哈。好，那当然我们还有这个抽红包的环节 ，OK， 还有2个多少份？还有5份，就5份来 ，OK， 来，就5份来，我们有请工作人员准备一下啊。好，就5份啊，来，赶快，来 ，sorry， 来 ，OK， 来，就5份来，赶快，希望在人间，还有最后的希望，这是现金是吗？现金哈，有多少？你跟我讲先。他跟我讲很大的哦，你跟他讲很大的哦，不知道哈，绝对不会少过20啊。最小3000哈 ，OK 来 ，OK 来，我们请会长来，OK 来会长来哈，会长你要抽给一点哈，要抽我的名字，等一下 OK。Lam Mei Chin 有吗？有没有 ？Lem Mei Chin 有哈。电话号码几号？01。对，是你了。好，恭喜。来，你选红包，可以选对。来，胖 Q 冲，有没有？有哈，来，你的 bag 拿着哈。OK， 来，胖 Q 冲，你电话几号？01几？017，对了，就是你了。OK， 来恭喜，好来，好第3位，来抽红包。Lam 玉華 ，LAM 玉華，01幾？016，对，就是你了。来，冒头鹰的哈。来，參燒鳳，參燒令的妹妹，參燒鳳，是你啊？01幾？016啊？你跟參燒令有什麼關係？啊，1929哈，對啦，你是參燒令的誰？你懂參燒令嗎？參燒鳳對，你懂參燒令是誰嗎？參燒令啊！來去哪？選紅包，來。OK，Lilian Tam， 哇，那邊很 on 嘞，那邊西北 on 哎。Lilian， 你電話幾號？01幾？啊？01幾？02，對，就是你了，Lilian， 來，恭喜你，來，這個紅包就是你的了。OK， 好，謝謝，好，謝謝我們的會長，謝謝你，好，雅華，完了哈。可以啊哈 ，OK， 来，可以，没问题。来，大家，我们今天第4届孝心敬老的慈善签唱会呢，圆满告一段落了哈。那如果大家想要拍照的话呢，都可以来到这边拍照片，好不好？谢谢你们今天出席，非常感谢我们的大会开幕嘉宾安棒福建会馆的会长陈群龙乡长，还有我们的马来西亚华人演艺人工会，谢谢你们。好，会长啊，署理会长全部今天来了，来，赶快，这是你爸爸。谢谢。来，我们请 David 经理来拿纪念品哈，这是。好，有请 Kia Gable 的代表有在吗？好，谢谢。好 ，KL
OK 联盟代表在吗？有没有？也是很低调的人。好，我们谢谢我们所有的朋友，谢谢你们出席，谢谢大家。好，来猫头鹰的，哦，嗨。好，那我们第4届孝亲敬老慈善签唱会呢，暂告段落了。明年我们第5届我们再见啊！谢谢你们，谢谢。